夫君，我在沉思你的英灵，借此机会说说我的心里话。你看到台湾今日的形势了吗？如今是冯锡范独断政务，他以忠臣之位，以亲之名，挟客双而弄权。夫君，我向你的一领亲责，向我们的儿子延平王、孙子坚固长谷。保佑我！太妃，哎，慢点，慢点。慢点儿。太妃吧。太妃，你怎么了？速去喷火，传我一旨，召刘国学，火速前来北渊别馆，告诉他我等着他。太妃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吧。皇上，福建水师提督万正色的折子批复了吗？你听听这个万正色是怎么跟朕说的。他说海洋险远，鞭长莫及，说船舰难渡，还说台湾港口浅狭，无法停泊。最可气的是，他说海寇不可平，身为水师提督，他竟然跟朕说敌将永不可挡。你再念念那个八旗兵驻福建总将军喇哈达的奏折。这福建八旗兵驻军统帅喇哈达是这么起奏的。他也说，台湾乃荒芜弹丸之地，远出海洋，时不必取。一派胡言！这可都是朕的重臣，朕的将军。你坐吧。这朕想来想去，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宗室亲王和朝中重臣就非得逆着朕的意思行事呢？这个，朕的问话有失检点了。是啊，你怎么好回答这个问题？吴启觉呀，你在朕身边多少年了16年了。16年。是啊，当时朕尚未亲政，朝政大权握在辅政大臣鳌拜的手里，真是惶惶动人。当时只有你守护在朕的身边。一转眼10几年过去，
朕已经抚育天下，可还是惶惶度日，依然只有你守在朕的身边。朕有时也觉得自己真的是一个孤家寡人，也只有你最了解朕此刻的心境。皇上，这儿不是宫里，你不必拘束。今天好好和朕说说话。这吴启觉，你觉得这海贼到底能不能招抚？能，也不能。能，也不能。这话怎讲？若是按照如今的剿抚并用方略，则不能；要是按照施琅的因剿御抚方略，则能。道理何在？皇上，恕微臣胡说。但说无妨。谢皇上。现实的状况是隔海对峙，即便是金门、厦门，也都是岛屿，马不接阵，人不见面。这剿抚并用二字，因剿不到海贼，就只剩下一个抚字了。于是朝臣边将就把他们的目光盯在一个抚字上，能不能招抚海贼，就只是皇上的事了，只是派往台湾使者的事情，与他们没有任何干系，因此他们不用负任何责任，不会有任何闪失。只剩下皇上一个人着急了。是啊，都愿意过好日子，都是贪图安逸，都变成了吃皇粮不办事的主。接着说。而台湾海贼视海自固，皇上施恩招抚，他们硬是以自立乾坤四字要挟，朝廷不答应，他们就不服。朝廷若是答应他们自立乾坤，那就不是抚，而是卖了。没错，都自立乾坤了，还谈什么抚啊？皇上，因此说，这剿抚并用方略，实际上已经成了一句空话，绝不可能招抚海贼。施琅提出的因剿御抚的方略就完全不同，他是一个剿字当头，要求朝臣边将把他们的目光、心力、智力还有精力都放在一个剿字上，准备打海战，打前所未有的海战，打破釜沉舟的海战，打必胜必克的海战。海贼若不救抚，那就用武力消灭他们。为了打赢这场海战，兵部当全力保证兵源，户部当全力调集粮秣，吏部当精心挑选良将，总督巡抚当全力动员百姓，边将当全力训练精兵，还有文臣武将都得在这个剿字上尽力。尽职尽责者当受到奖赏，失职渎职者要受到严惩。在声势上就造成了压倒台湾的气势，使台湾失去视海自固的侥幸心理。那么议和就定能成功。说得好，说得好啊！朕没有想到，朕身边原本就有一个施琅，就有一个因剿御抚策略的护庸者。吴启觉，朕小看你了。看来当初你没白替施琅向朕递奏折啊。可是你说，如此浅显的道理，为什么这些宗室亲王，还有朝廷的重臣，他们就不明白？这个，皇上，那是因为他们都是亲王重臣，他们之中，也许有一些人是出于忧虑祖业、忧虑社稷，对施琅不信任；还有一些人是因为他们地位显赫、养尊处优、衣食华美、志得意满，别无所求。他们心里都明白，台湾的得失与他们没有什么干系。没有台湾，他们还是亲王重臣，
攻取台湾，他们也是亲王重臣；失去台湾，他们还是亲王重臣。他们心里有数，失去台湾，天下的百姓咒骂的不是他们，后世的子孙咒骂的也不是他们。因此，他们的鼓噪反对和迟疑不解，或是出于真诚，或是出于做作，这些都不重要。重要的是皇上，是皇上的不疑不惑，是皇上的决断，是皇上的天纵英明，是皇上的刻意图强，是皇上的壮志雄心。朕今天十分欣慰。朕听到了在乾清宫养心殿听不到的声音，一个跟随朕多年的侍卫，竟然解开了朕心里重重的心结呀！你说的没错，真正延误决策选将的，不是朝中的重臣和宗室亲王，而是朕。当年朕平三藩之乱时太过草率，以至于我朝子民饱受了多年的战乱之苦。今日今时，朕不得不谨慎行事。朕也在想，这鹰角御府的方略到底行不行得通？朕也不知道，这施琅子侄投台，到底意图何在？朕的顾虑太多了。用人之道，用则不疑。皇上，您是不是要启用施琅？朕还想再见见姚启圣，他向朕三番五次的推荐施琅，朕想听听这个时候他能说些什么。这朝中大臣除了姚启圣、李光地等3、5个人之外，都是对施琅抱有微词啊。臣以为，人云亦云者多，真正了解施琅的人没几个。怎么样啊？我病自知，是肾气不足，全身浮肿，不会立即死去的。大家散去吧。太妃的病情应告知延平王和侍卫冯锡范大人。我的病状，别让东宁府知道，以免打扰延平王和冯锡范处理政务。下去吧。是太妃。下去，都下去。我得此之兆，孟先生数月操劳，极力缓解，感念在心。谢先生了。今日清晨还有雾吗？有。是大雾吗？是大雾。小人天亮时登上山顶眺望，确实是雾满山川，雾漫原野，雾漫海疆。澎湖有雾，后门难出；台湾有雾，路儿难入。今日是雾满海疆，出入不得。也许是天意的安排吧。不，太妃，人心会战胜天意的。刘总督熟悉海上风云，澎湖、台湾海陆水道尽受胸中了如指掌，
定能破吴非洲，安全抵达台湾。好。禀报太妃，侍卫冯锡范来到北园别馆，他特来向太妃请安。他消息倒很灵通，还是找上门来了。臣已代太妃赞扬了冯侍卫的心意，并挡驾说太妃近来病情稳定，情志极佳，饮食有增。昨夜与侍女一起维系，睡得晚了一些，并传出谕旨，今日不接见任何官员。可冯侍卫说是奉延平王之旨，有极为机密重要的政情，请太妃裁定。太妃，朱林在。你快去北园别馆外双岔路口上等候刘总督，告知冯锡范在此，暂勿进入北园别馆。好，好，你放心，我去了。快去！不要进来！赵侍女，着装。这万正色任水师提督，显然是不够格的。右爱卿，你再向朕举荐一个人如何啊？皇上，臣已举荐4次，只有1名人选，侍郎。李光地说，施琅就是汪洋大海，汪洋大海就是施琅，这个说法未免有些过分了。不过你说施琅久蓄大志，这朕倒是相信。你说非他莫属，那福建官民又怎么说呀？回皇上，民省乡绅、文武兵民异口同声，都说能够统帅福建水师一举平台的只有施琅一人。非但我方，就是贼营中也都惧怕施琅。10几年前，朝廷裁撤水师，施琅卸任水师提督一职，台湾贼营中上下弹冠相庆啊！前不久，冯锡范派人刺杀施琅，不正表明他们惧怕施琅吗？你到京城先去拜会的是何人？回皇上，臣一到京城征尘未息，就去拜见了施琅大人。那朕问你，你进了京城，一不拜会恩师，二不拜会当朝首辅大臣，而是一头扎进了施琅的府邸，是何居心呢？回皇上，那是因为臣跟施琅在对台方略上所见相同，自然有探讨的引力。此外，臣对施琅的为人仰慕已久，想结识他。可知施琅有一子在台湾，且封了侯，有无此事啊？回皇上，确有此事。这就难怪朝中大臣们对启用施琅持有这么多的反对声浪了。他毕竟有一子在贼营中从逆，并非空穴来风啊。皇上，施琅虽有一子身陷敌营，可他却有6个儿子在京城啊。若是怀疑施琅因一子在台而会心生降敌之意，那么他就不顾在京城的6个儿子和100多口家眷的身家性命了吗？李光地，他说的有道理吗？有道理，非常有道理。谁要是交了姚启圣这个朋友，真是他的福分呐。据朕所知，你们才是1天的朋友吧？回皇上，臣跟施琅交友虽只有1天，可却是心仪已久，深交多年了。臣还有一个保证：施琅的儿子施世宗不仅不会降贼，日后还可能成为功臣。那你敢用你的顶戴花翎来替施琅担保吗？这是何物啊？李光地，你看一下。这
回皇上，这是姚大人全家上上下下121口人的名册。姚爱卿，你这是何意呀？回皇上，臣不只愿以顶戴华陵和一世功名担保，臣还愿以全家老少121口人的性命担保。若是日后侍郎有辱朝廷，但请皇上灭我姚氏满门。姚爱卿，快请起。姚爱卿，其实你一来，朕决心已下，决意请侍郎平定台湾，保大清江山一统，非侍郎莫属啊！大人，老太妃不好对付啊，竟以仆役之躯把竹林庇护于北园别馆，在非常事变中使出奇招，把兵权交给了刘国轩呐。所以，我如坐针毡，寝食不安。嘿嘿，大人天赐良机呀！这个女人病倒了，快死了，该趁时趁势弄水弄火了。一切都决定于今日清晨的这次会见，我要探个虚实。洪将军请留步，太妃单独召见冯大人，请。是。臣冯锡范叩见太妃，敬祝太妃圣体安康。啊，谢冯侍卫挂念，病逝之内，不必多礼，请起来吧。谢太妃。延平王近日如何？孺子可教吗？啊，启禀太妃，延平王虽然年幼，但天纵英明，聪明好学，已熟悉全部政务，每天卯时召对群臣于东宁府，勤政勤劳，绝事得当，深受大臣们的敬仰。今日清晨，臣来北园别馆请安，延平王还特谕臣来转奏太妃。理政之时，常思慈恩训诲，渴望太妃病情痊愈，驾临东宁府赐恩训导。好，延平王果若冯侍卫所语，我就心无忧虑了。我卧病床榻，自顾不暇，还谈得上什么赐恩训导啊？我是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其实王室家事，就你我二人身上，原是一体。延平王客双是我的亲孙子，也是你的女婿。我想冯侍卫对他的疼爱和关心，不会比我这个老而无用的老婆子少。今后所有教导延平王的事，全拜托冯侍卫操劳了。啊，太妃拜托之事，折煞老臣，臣断不敢因太妃恩赐而僭越，唯有以忠于先王、忠于太妃之心，辅佐延平王以成大业。太妃，今臣来此，除请安之外，更有一桩机密要事相告。什么事？朝廷有人图谋不轨，恐是奸细。图谋不轨的人是谁？冯侍卫，你大胆地讲。
啊，启禀太妃，图谋不轨的首恶名叫傅维林。傅维林就是那个宾克斯能说会道的秀才。啊，正是此人。他在几年前与清廷议和的谈判中，充任我方联络使者，与清廷福建总督姚启圣相处极熟，通敌有年，早生异心。近来活动奇特，行动诡秘，以酒宴结交友朋，以怪论蛊惑人心。除大肆散布清廷兵强船坚外，还对延平王的继位理政大放不恭敬之词。秀才作乱，一张嘴办不了什么大事，你们也不用大惊小怪的。我看他人挺老实，反不了。启禀太妃，臣原来也是这样想，可是傅维林不仅有一张能说会道的嘴巴，而且已经把手伸向了兵权。哦，启禀太妃，据臣所知，傅维林确已串通了几镇将领，他手中已握有几镇兵马，过一中镇副将杨德，游兵镇中营周烈，后镇中军徐其昌，必须镇参将洪存光，连为前镇守备吴传，都成了傅维林酒桌上的常客，厅堂上的密友。据说，连刘国轩总督身边的林升将军，也闻傅维林之说而流涕叹息。太妃，他们准备在施琅进犯时举事内应，卖主求荣啊！如此一桩关于台湾未来的大奸大案，你有何证据？太妃，这是依据建威后镇朱友等人检举揭发写成的书奏，奉延平王之谕，恭承太妃裁决。我看傅维林人挺忠厚的，反不了主。你们以前不是也说那个朱林有一举吗？他只是有不同的看法，并不是对王室不忠。不要再自相残杀了。下去吧。请。太妃圣安。太妃，您慢点儿。学士李卫奉旨赞襄述政，奉宣伦音。先请宗室诸王、内阁大学士、6部重臣聆听皇上颁发之谕旨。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谕旨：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。康熙20年6月7日，皇上御史延平王疾伏明珠，贼终必趁离扰乱，亦趁机抵定澎湖、台湾。总督姚启圣、巡抚吴兴作、提督诺曼、万正色等与将军喇哈达、侍郎吴努春同心合致，将绿渠州师分领前进，务期剿抚并用，抵定海疆，勿误时机。钦此。吾皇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要打仗了，内阁及6部首务务必全心全意地投入打仗。
为打赢这场战争竭尽全力。兵部应立即派出飞骑，火速传译福建总督、巡抚、提督及8旗兵马驻闽将军，令其演练水师，准备战船利剑，待命出发，严惩海匪。吏部当精心考察将领官吏，敢打敢胜者晋升，畏缩怯战者淘汰。户部应全力集结粮秣，保持供应，保证战争所需。朝廷文武官员从即日起，务必在打仗2字上振作起精神来。请问吏部尚书八太大人，现任福建水师提督万正色将军，能胜任其职吗？请问中和殿大学士兼兵部尚书涂海大人，兵部同意福建水师提督万正色将军所奏，断定施琅子侄归降台湾，有何依据？依据是探子的密报和万正色将军的推测。请问兵部侍郎吴努春大人，难道你就能保证万正色将军的推测不含有嫉贤妒能的动机吗？这个我不能保证。保和殿大学士坦元大人，内大臣施琅身居书房10几年，精心研读风训海潮，朝廷知海之人无出施琅其右者，请坦元大人代小人禀奏皇上，应启用施琅为水师提督。礼部侍郎韩大人所言极是，施琅心系台湾，志在平海。10几年前曾奏边患一境书，近臣所见书，今日思之，其所见所识依然大放光彩。今日台湾形势变化，再承因剿迂腐之方面，实为朝廷幕僚参谋中之大智者。若攻其台湾，以施琅为将，其功必克。武英殿大学士端范大人之论发人深思啊，与刑部侍郎汤斌大人、礼部侍郎韩大人相议相彰，均可整理成书，上呈皇上来阅。太妃，我刘国轩回来晚了。国轩，近来各镇军心如何？全军斗志尚可，只是有些阵营萌生混乱之状。一是有些将领对朱林叛逆一案存有疑心，存有怨愤；二是有些忧虑自立乾坤之乱再起，趁机串联煽动。有这样的事。那傅维林呢？傅维林就是忧虑自立乾坤之论再起的一个。他人缘很好，与军中将领友好者私下议论，散布对某些重臣的不满，并得到有些将领的同情。国轩，你说施琅真能再起吗？太妃，请听，若兴师平台的话，施琅必起。先生，此时此刻有何感想？天高而明，地厚而平，绿草漫坡，弯路顺境，均天地之理，而应时顺势，海洋可渡，台湾可取。皇上当立万世不朽之业绩啊！程先生吉言了。朕虽决意启用施琅，可是这朝中的反对之声还是居多啊。坐，光帝。谢皇上。你有何良策？回皇上，昨日午后，臣前去拜访了内大臣施琅的府邸。哦，那施琅近来如何？施琅近来一直闭门不出，
不与任何朝臣交往。臣曾3次前往造访，都被师府门人以内大臣居书不出而拒绝。后来臣有第4次前往，经再三请求，使得进入师府客厅。但见施琅蓬头散发，胡须成绺，精神恍惚啊，状若街头乞丐。但是，一提起平定台湾之事，施琅神情骤变啊！只见他乱发浮起，胡须漫胸，目光炯炯，状若带月雄狮，气势凛人呐！你给朕说的惟妙惟肖，朕仿佛真的看见了施琅。臣在与施琅的交谈中，施琅驳斥了朝臣长驱制胜、济南万全之论为庸人自扰。他说：“战场之争，变化万端呐。有7分制胜把握，即可与敌周旋；有8分制胜把握，即可与敌决战；有9分制胜把握，即可捣毁敌巢。所谓济万全，不过是一种空想罢了。过去没有，今天没有，将来也不会有。”施琅还斥责了朝臣府库拮据之论为盲人摸象，只知我府库拮据，不知敌府库已竭；只知我有出征之困难，不知敌也有灭顶之灾呀。我据财力10万，敌据财力7万，我胜；我据财力1万，敌据财力7000，我亦胜啊。对于朝臣暗中散布的伍子胥灭楚说，施琅只报以默然一笑，仅以时日可见4字作答，并将他的书奏托臣转呈皇上。来人，在。这是进军台湾所用的海图啊！正是。朕知道，当年郑成功正是得了台湾通事、河滨的线图，才得以收复台湾。这施琅的图比那一幅更为详细而且还是出自施琅的才智，真是可贵啊！施琅在短短的时间能将此图绘得如此详细，真是不负朕的希望啊！皇上，施琅说，此图的绘制是以皇上之意解决台湾事体为准真，是在逼而不在打，以战逼和，不战更好。故不取急袭、奇袭、偷袭之法，而是示敌以刑，示敌以义，示敌以战法，以逼求和，达到不战而和的目的。对于台湾拒绝和平归顺后的登岛作战，在时间和作战方法上都留有极大的余地，留有和谈的充分时间和空间，切实做到皇上一再预示的仁至义尽。给朕收好了。是。这个施琅是真的知道如何作战啊！他更知道朕以战求和，更求不战而和的意图。这就是施琅比朝廷中的其他将领高明之处，也正是朕最为欣赏之处。凤凰于飞，嗷嗷其语，一俯于天，该是凤凰展翅高飞的时候了。
对我的思念，醒来却不见你的倩影，只见海天。